手竿儿还是新手，光复河，光复河，又在不下雨。俺现在就是等着下雨，我觉得下了雨这个口肯定比现在要好，下了雨口应该就好一点。今年口不好。哎，中了，这回是，哎，这有石头，这是大月亮，也得金马吧。感谢爱了，你就在那里拉一会儿是吧？绕混着。哎，我那个拉一会儿。我这一说，哎，中雨了，都往这边看，都不上雨，俺一说中雨了，都往那边看。这个有金马的味道。看见什么了吗？8月1，我今天把大8月1还有这个吊车，8月1吊车，在那个光复河南头，都往那看，都不掉雨了，都往那，能看见不？吊车的。好，俺是这回是中雨，这回是，哟，不要，走了吧，哎，真好，进月，终于了，开工了，不笑吧？不笑。进雨，终于喽！来的时候一片光秃秃的，走的时候一片森林了。哎呀，跳，激动的我，俺这一片都没上雨，就俺上的雨。要等你去钓鱼了吗？就来一个，小点别嫌弃，小点的。这个还行。来，哎呀，这心情今天。终于月亮